因为它这个人工厂，因为人工厂它就是输电地能的，地难输电的人，你像地能支持国家地网要消失，我们的手指要消失，地网也没了，后林网也没了，地一般等消失。那么这个最早应用在哪个地方？人工厂最早应用在工业制造部进口上。我打个比方。好，就是关于您的科学理论研究和宣传的这个经历。回到地球以后，您的大脑中的那些超前的理论知识有没有对你的生活造成什么影响？就是对主持生活是肯定没有影响的。就是回来之后也没有立即发现掌握他们的科学知识。后来就是看看书，或者特别是有一次看到相对论呢，说实际是什么，我大脑这个跳出一个字理，叫实际是我们观察的周围空气光线运动给我们的感觉。哎呀，我这个谁在告诉我？后来我说他场是什么？他场是宇宙上流行时运动的空气。后来我就知道这个可能是他们有关。慢慢的就觉得这个是，我一开始回来就写信，给相关部门写信呢，主要的目的是想介绍我知道这个奇怪的事件感，让他们关注一下。但是他没有回信，我就进一步写了。后来我就意识到他掌握了他们的科学知识，这个事情很重要，所以在后来写信呢，逐渐偏向科学知识。这件事情我在网上宣传，实际上我也正经在推广他们的科学知识。觉得这个很重要，对不对？之前只是就是渴望人承认你这个到过外星就是希望人关注这个事情。所以说你是慢慢的才从这个你的经历转变到你的科学技术的一个。就是认识到很重要这个的。现在这件事情的坚持，也就是认为他的科学知识很重要，所以在坚持。不单纯是讲我，比如说我没有掌握他们的科学知识，单纯的只是入境外星人。那个计划26。那您从就是说写信到做实验，你大概是什么时候开始自己做实验的？什么时候开始决定做实验？就是从回来之后，大概在1-2年之内，就做实验。但那时候做实验，就是次数很少。另外一个没有什么器材，就是后来逐渐的才增加最主要的就是2023年，我这一次在我是工坊我检查到那个引力场效应，突然就一下子人就兴奋起来，就现在就群烈的投到那个实验里。之前为什么不搞的老是磷，就是磷效应嘛，就是仅仅没有什么信息。您当时的就是电磁转化成引力场的这个实验专利就是下来以后，实验成功以后，有没有在网上引起什么就是说巨大的反响？反响不大，就是那知识的大部分人不相信这个，就认为你实验是日子风、近地马达效应，或者是极化效应，或者是抗磁性，他们不相信是变化电磁场产生的引力场，反响不是很大。那就目前而言，你跟那个企业徐总合作的着重点就是现在主要是放在哪些部分？现在主要放在紧质量。因为紧质量的这个现象呢，人类没有发现过。你比如说看一个灯在运动，它可以用近地马达效应解释，或者是用极化效应去解释，或者用日子风效应去解释。一旦你紧质量，你因为人类没有发现这个事情，你没办法去解释。那就是说，这个减质量的这个效应的专利一旦下来，就是说，是不是您的这个科学理论大方向就基本上是一锤敲定了的？那不是的，这个敲定我们实际上已经早就敲定了，关键是你要是因为正式，比如说一个大学或者是研究所，跟你合作或者成分里的实验，如果他们不下场，你像我们一个老百姓或者就是一次企业参与也不好搞，它是一个因为这个实验不光是投入资金、实验器材等是花钱，不光讲花钱，它需要大量的理工大学毕业的研究生、专业人士参与理论计算。大家看看原子弹的研发过程就知道了。整个科学家在研发原子弹的时候，高速度首要自从子在来上教，那为什么呢？因为要大量的计算，复杂大量的计算。所以说需要大量。所以说这个事情本身就不是一个人干的事情，它需要群社会参与合作。如果他们不下场，我们搞那个肯定很慢的。
那就是如果社会重视以后，就是说投入很多人力物力，它大概多久能够造出一个产品出来？大概4个月时间就可以，因为它这个人工厂，因为人工厂哎，它就是输在地面的，地难输在的人，你像电动汽车国家地方要消失，我们的手指要消失，电脑也没有了，互联网也没有，与电有关的等统统消失。那么这个最早应用在哪个地方？人工厂最早的应用呢，在工业制造和建筑上。我打个比方，我们现在用切割子，用地面往下切割嘛，我们现在将来用长扫描切割，因为它就一刀下来，所以它这个成熟很艰难。人工厂为什么在不同的领域需要不同的时间？在工业制造和建筑上，因为控制软件很艰难，所以它很快就出来了。它这个人工厂这个设备长发凳子，在任何一个领域都是结构都是一模一样的。只是工业大小不一样。那么不同的应用领域呢，它是控制软件不一样。比如说你说扫描人的思想意识，让人晕眩，为人治病，因为这个程序很复杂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你要一定的时间。那如果就是有一种假设，如果说你努力了一辈子，他还是没有被重视的话，你会有什么样的心理感受？那肯定很遗憾嘛，对，就是那是彻底失败了。那如果说在遥远的未来又被重视以后，那是不是觉得很讽刺？那不是我觉得，那我肯定死掉了，对的，我也没办法觉得了。但这个事情，这个可能性仍然是存在的。就是我们这个飞碟运载，我们地球上知道这个运动方式，都是加速度运动，速度随时间变化。我们现在等于是通过外星人、骨骼星人获得了加质量运动。从那个动量方程我看过吧，它就2个动量，一个是质量变化，一个是速度变化。所以从理论上分析，宇宙只有2个最基本的运动形式。而在我们这个实践中发现，你像我们正常的运动的话，都是加速度运动，只有光子它是加质量运动。所以这个你说有自然能运动这个我们就没办法讲了。也就是说，宇宙这么大也有可能，但是我们目前来说，我们人类不需要探讨这个。你把加质量运动搞出来就不错了。对。